就很容易应付，事实上还是要小心的。这个球投手没有拦住，找上了胡金龙，应该没有问题，传一垒，out。只要球是规则弹跳的，绝对是让胡金龙接得得心应手。那最主要的话，会怕不规则弹跳的话，就是说那些滚地球在你的位置的时候，你一定要趋前防守，不要等球。那这样的话，接到球就会比较多了。解决掉这场比赛担任捕手工作的阿布胜之助呢，就专心的打击打 DH， 又是找上游击手传一垒，很轻松的一个好球，34个坏球。乍看之下会觉得坏球怎么那么多，但事实上是日本队打者实在太黏了。游击方向胡金龙行进当中，行云流水的传球。刚刚的快腿也是人在一垒之前遭到了刺杀。非常好的状况，这个半局呢又让日本队是2人出局了。的确应该阿虎这种持续的表现的话，会对我们拿到胜利会有很大的帮助。我觉得这场比赛呢，阿虎5局投完只丢1分的话，我相信日本队的球员也。这个球找上的是胡金龙，赶快捡起来再传，好 ，out！ 哇，好险好险，还是来得及，刺杀的快腿川崎宗则，让日本队在5局上半是3上3下，比分方面1比0暂时领先中华队。